哪一句？台湾谚语，比喻事与愿违。台湾谚语取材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。台湾谚语地不大，大对高起，比喻事与愿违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